全能神话语朗诵专辑。蒙拯救的人是肯实行真理的人。在讲道里常讲要有正当的教会生活，那么为什么到这个时候教会生活仍没有改进，还是老调重唱？为什么就没有一个别出心裁的生活方式呢？90年代的人再过以往时代皇帝的生活，能是正常的吗？虽然吃喝的东西甚是佳美，历代稀有，但是教会生活却没有多大转机，似乎是换汤不换药。那神说这么多话有什么用？多数地方的教会根本一点没变，我是看在眼里，明在心上。别看我没有亲自体验教会生活，但教会聚会情况我是了如指掌，没有多大长进。还是那句话，换汤不换药，一点没变。有人去牧养时如一盆火，无人扶持时就如一块冻结的冰一样，没有几个能讲出实际东西的，几乎很少有几个能掌舵的。别看道讲得高，但很少有人进入，没有几个保爱神话的人，都是拿起神话泪汪汪，放下神话笑哈哈，离开神话暗淡无光。说句老实话，你们根本不保爱神的话，根本不把今天神的亲口发声当作宝贝一样来看待，只是看神话时着急，背神话时费劲儿，实行神话时如马尾提豆腐一样提不起来。都是看神话有劲儿，行神话忘记。其实这些话根本没必要这么苦口婆心地讲，但是人只听不实行，成了神工作中的拦阻。我不得不讲，不得不说，我是被逼上梁山，并不是我爱揭别人的短处。你们以为实行的都差不多了，你们以为启示达到高潮，你们就进入高潮了，是那么简单吗？你们也不检查检查自己的经历到底是在什么基础上。就现在来说，你们的聚会根本称不上什么正当的教会生活，根本不是什么正当的灵生活，只是几个爱说爱唱的人强凑的。严格的来说，根本没有多少实际。说得明白点，你不实行真理，哪有实际？你说有实际，那不是自夸吗？一贯做工的狂妄自大，一贯顺服的低头不语，没有一点操练机会。做工的人只会讲，夸夸其谈，大话连篇。跟随的人只会听，根本谈不到什么变化，全是以往的做法。今天能顺服，不敢插手，任意乱做，是因着神的行政临到，并不是你经历之后的变化。今天有些触犯神行政的事，你不敢做了，是因神的话语做工达到明显的果效，把人征服了。不妨我问一个人，
你今天的成果有几分是你辛勤的汗水换来的，有几分是神直接告诉给你的，你该怎么说？你会不会目瞪口呆，哑口无言？为什么别人能讲出许多实际经历来供应你，你就单吃别人做好的饭？你不觉羞耻吗？不妨你们做一个实地考核，对比较好的人进行一次考核。你明白多少真理，到底实行出多少？你爱神多还是爱自己多？你施舍多还是接受多？有多少次存心不对之时，你实行背叛老己，满足神的心意了？就这几个问题，就能难倒许多人。多数人即使知道存心不对，但还是明知故犯，根本谈不到背叛肉体。多数都是认罪在自己身上蔓延，认罪指使自己的一举一动，都是胜不过罪，还是活在罪中。就到现在这个地步，自己做过多少坏事，谁不知道？若你说你不知道，那是睁着眼睛说瞎话。说句老实话，都是不愿背叛老己而已。何必说那么多不值钱的、懊悔的肺腑之言呢？这能帮助你生命长大吗？可以说，认识自己是你的专职工作。我成全人，是借着人的顺服，借着人实行神话而达到的。你只把神的话当衣服穿，好看漂亮，不是自欺欺人吗？你只讲却不实行，你能得着什么呢？许多人谈到实行，也能略谈一二，能谈点个人的感想，但多数都是在别人的话上得点光照，根本没有他个人实行的部分，根本没有他经历中的看见。这事我早已解剖过了，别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。你是纸老虎，还谈什么降服撒旦？还谈什么做得胜的见证？谈什么活出神的形象？都是妄谈。你以为神今天说这么多话，都是让你拿来欣赏的吗？嘴上说着背叛老己，实行真理，手里却干着另外的活计，心中另有打算，这是什么人？怎么心与手就不能是一呢？讲那么多道就成了空头字句了，这不是令人痛心的事吗？你若不会实行神话，就证明你并未进入圣灵做工的方式里，并未有圣灵的做工，没有圣灵的引导。若你说你只能明白神的话，不能实行神的话，那你不是喜爱真理的人，神不是来救赎这样的人的。耶稣钉十字架受了极大的痛苦，是来救赎罪人，来救赎贫苦的人，来救赎卑微之人。他钉十字架是做了赎罪祭。若你不能实行神的话，那你就趁早出去，别赖在神的家里混饭吃。
许多人就明显地抵挡神的事，也难以做到克制不做，这不是找死吗？还谈什么进国度？有脸见神的面吗？吃着神赐给的饭食，干着抵挡神的勾当，阴险毒辣，诡计多端。即使神让你享受神给你的祝福，当你得着的时候，你不觉着烫手吗？不觉着脸红吗？干完抵挡神的事，干完独立持家的勾当，你不觉着害怕吗？若你没知觉，那还谈什么前途呢？前途对你早已不存在，你还有什么更大的盼望呢？说完一句不知羞耻的话，你不觉着受责备，心没有一点知觉，你不是被神撇弃了吗？说话放荡，做事放荡，成了你的本性，你就这样能被神成全吗？你能走遍天下吗？谁能服你呢？知道你本相的人都会远离你，这不是神的惩罚吗？总的来说，若只说不实行，就不能长大。说是有圣灵做工，再不实行就无圣灵做工。反复这样，还谈什么以后？谈什么为神的工作献上全人？你只能说献上全人，但你真实爱神的心却并没有给神。神得着的只是你说话的心，并没有得着你实行真理的心。这能是你的实际身量吗？就这样，何时能被神成全呢？前途暗淡无光，你不觉得着急吗？你不觉得神对你已失去希望了吗？神要成全更多更新的人，你不知道吗？老旧的东西能站住脚吗？不在今天对神的话注重，还等明天吗？